吞咽困难的这个 overweight 啊，它的分类主要是有这个口咽的吞咽困难，以及食道的啊，食道的吞咽困难。那我们还是把它分成是 motility 啊，然后跟 structure 啊，就是运动型啊，还有结构型的这个东西。那另外的话，我们之前也讲过啊，在食道期的时候，我们会用这个内视镜啊，内视镜来去看。那口咽期的话，我们会使用 DES 啊下去看。这等一下我们都会有图给各位啊参考一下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啊，就是在做这个吞咽的评估之前呢，啊，我们会在病人呢，通常会照一个这个 panoramic view 啊，那也就是说，这个牙齿啊跟这一个我们的这个颌骨这边，我们大概都会看。那有的时候呢，我们会看到一些这个阴影啊，在 X 光下面看到一些阴影，而这些啊，就是常见的啊一些阴影分布的地方啦，啊。那这个我们可以根据它分布的位置啊，可以推测它大概是哪一些问题啊。那各位可以看到，如果是在这个下颌骨，在脖子附近啊，这个大概都是一些淋巴结啊。那如果是在绿色，在更外面这些地方靠近脊椎的时候啊，那大概是一些颈动脉啊的一些钙化啊，那当然还有一些静脉啊的这个钙化，这些都有啊。那再来，如果说是在这个地方啊，在这个地方啊，在我们这个鼻窦这边的话，大概是一些所谓的 pseudo cyst 啊，假性囊肿啊。那主要的话，那你各位可以看到，像这个橘色啦，黄色啦，橘色啦，粉红色这几个地方分别就是我们所谓的就是这个。这几个红色的这个就是我们的所谓的这个结石啦，什么结石呢？就是唾液腺的结石，那唾液腺的结石啊，我们的英文的名称叫 sialidosis，那专有名词叫做厌食症啦，厌食症。那其实比较清楚的就是我们唾液腺的这个结石，那唾液腺的结石啊，并不算少见，在我们的病房照护以及门诊照护当中，有的时候会发现那这个东西呀，各位如果有临床在照护的时候，就会发现，有的时候，病人吃的时候，他就，你看他平常吞东西还好，但是吃东西的时候他就不吃，就吃很慢就吃很慢，过一阵子又比较好通常是用餐的时间。他就是特别的会不吃那这个时候如果仔细给他看的时候，会发现他的嘴唇就是脸颊这边会肿起来，但是吃完饭以后大概2个小时，他就消失了所以如果有发现这样的时候，可能就要合理的怀疑是一个我们说的厌食症也就是唾液腺的结石了那这种东西啊在男生中老年的这比较常看到。那我们之前讲过我们这个那个腮腺的这个出口，这个叫 Stenson duct 那含下腺这个地方submandibular duct 这个出来这叫 Wharton duct Wharton duct 那你可以早上有请大家自己试试看自己感觉一下 Stenson duct 的出口你可以拨起来看看你如果舌头碰得到那个凸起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拨起来看一看。可以看看这个东西，它搞不好过一阵子，它会喷一点口水出来，就是从这个地方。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 Wharton，Wharton duct，Wharton 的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就是在我们的舌系带的下面的两边，大家可以自己拿手机起来照一下看看，那这种东西呀，就是你可以看的时候。看他吃的时候呢，会不会突然停下来？停下来的时候啊，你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地方有没有肿起来。如果有肿起来的话，有可能就是早期的这个唾液腺的这个厌食症，唾液腺的这个结石。那唾液腺的这种结石的话，我们通常是什么呢？就是用那个让病人保持这个口腔有一些水分，然后这边的话可以给他热敷热敷的时候那个。唾液腺它会那个管子会比较打开，开口会比较打开，它比较容易排出来然后再来就是什么，给它吸柠檬片柠檬片是什么？
酸酸的嘛，酸的时候它会什么刺激我们口水的分泌，所以有时候冲就会冲出来。那但是啊，大家也许不常这样做，但是你有时候会发现，病人就是嘴巴就是什么有一些牙结石，牙结石有一些小颗的软的硬的都有就会卡在这个嘴巴里面其实那个时候有时候不是结石，那个是什么？唾液腺的结石，唾液腺的结石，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在哪一些病人比较常用到就是像这个 diphenhydramine 比如说病人过敏感冒你给他用一些抗组织胺类的药，希望他痰不要太多，希望他鼻涕不要太多，但是呢，他的唾液也会减少，也会减少，所以抗组织胺类，特别是这个长期的使用的时候要小心因为可以让我们的唾液减少造成所谓的结石症。那另外的话，晚上睡觉脚会抽筋，或者是晚上睡不着，我们通常都会开这两个药，amitriptyline 跟 clonazepam 这些东西都是睡前在吃的一些抗抑剂轻剂量，如果长时间使用的时候也要小心有的病人会这样子。那当然还有一些是什么？我们有病人有尿酸，尿酸比较高的病人，我们要小心，尿酸的结石不是只有会在脚的关节，也会在哪里？也会在嘴巴，也会在嘴巴，urinary stone，这个有时候也要小心，好，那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一个岩石症常见的发生的位置，sialidosis 这个大概就是最大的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Parotid gland 啦，然后这些地方就是 submandibular gland，这是 sublingual 这个地方，这几个是比较常见的但是你如果一直不给它处理的时候，久了它就发炎又钙化，发炎又钙化，反复的这个情形的时候，它就会在这个 X 光下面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会有一片一片的这个白白的这个东西这个就是所谓的结石啊，结石。那你如果说一直久不处理的时候它可能就是，有时候就会造成嘴巴的肿就要这个处理了那这个就是我们那个 sialidosis 这是 submandibular 的这个地方，有没有？我们刚跟各位讲过，这个就是在那个什么舌系带的旁边舌系带的旁边通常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嘴巴打开的时候，第一个你闻到味道不太好。第二个呢，他的牙齿呢就常常在蛀，然后又有牙菌斑这个东西，你大概会合理的知道他的这个口水的分泌状态一直不太好，那就要排除掉他有没有吃一些药那如果没有的话，就要看他是不是结石那你可以看这个病人他吃饭的时候不吃饭没事，他吃饭的时候这里就肿起来，这里就肿起来。但是你2个钟头以后再去看它，它就消失了，它就会消失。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 mandibular 下面的含下线的这个唾液腺结石就会长像这个样子，所以它刚开始塞的时候就吃饭肿2个小时，等到你抠了去看它，它中间2个小时过了它又消下去，这个地方比较不容易看到，而这个东西会影响我们舌头的蠕动，会影响我们的食团的形成，这个会比较不容易看出来，但是在腮腺就很容易，为什么？因为腮腺肿起来，我马上就看到脸一边大一边小，所以这个是 submandibular 的这个唾液结石症，那另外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做那个常规的 X 光检查，我们叫 panoramic view，你看可以在这个地方看到有一些这种钙化的这个痕迹。钙化的痕迹，但是有些病人因为他长期卧床，你也不好意思给他照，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现在就发展一个新的方法，就是什么？利用超音波，软组织的超音波，我们会在这个地方去照，你可以看到这个是他的那个 mandibular gland，含下腺这个地方整个肿起来，然后呢，这个是这个大。大的塞住，这里有一根白白的东西，这个就是结石，这就是结石，好，那再来 parotid 的，parotid 的刚刚讲了，各位可以自己摸摸看，有没有肿起来，有没有肿起来，在这个地方，它有一颗凸起，这个就是 parotid 的，这个 Stanson duct 的这个出口，那它如果说卡住的时候，
它就会像这个样子啊，有一颗黄黄的，好，黄黄的在这边啊。你如果用那个棉棒啊，去给它热敷以后再挤一下，有时候它就会出现一些黄黄的这些东西会跑出来，有的时候是软的，有时候是硬的啊。这个是 parotid 的这个脱衣腺结石啊。那当然有一些比较严重的，你看这个东西有时候在照那个电脑断层的时候，偶尔我们会发现，你这样照的时候，这里突然长一块。往长一块，它长一块以后去很急啊。有时候我们年轻的住院医师不知道，看到以后马上会诊单就写了，找耳鼻喉科来。耳鼻喉科来就是说这种小事也要找我们这样。这种东西就是 parotid gland 的这个结石哈。但这个如果比较严重的时候，它有时候会感染，会感染会肿起来。有时候除了抗生素处理之外，还要请那个外科的同事那个地方给它拿掉啊，就是简单切一个小洞把它挤出来这样子。